因为我的手差不多已经快要淤血了，所以就先停止。我刚刚看你的球速好像也有145这样子，不知道应该吧？对啊，希望有啦。对，也是全力去找经验。对，经理，因为大家也都在准备，对啊，想说做个交流，然后之前可能没有交手过，所以我想说就有这个机会，这个活动，所以就尽可能表现，让他们去接触我的球。一些校友，然后这场比赛结束之后呢，没有，我们很少，这边有对，我们是只有这个活动的时候才会回来这样子相聚。他们也想上这届场的的玩一玩没有我想应该有机会让这个老选手能够上场一展身手。同学有些也是还是没有回来，可能就是时间就是没有凑得齐嘛，所以没有，可能在忙自己个人的事情。午餐后。觉得很生气耶，觉得。在那个里面有个长长的那个蓝色袋子里面，路易斯威尔的名字。我们的大家能把年轻进来看我们的比赛了，认真一点。